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不论你想不想，人工智慧 AI 的时代都已经来了。从查找资料、金融理财、自动驾驶、都市管理到国防安全，都免不了会融入 AI。但 AI 会不会出现失误或被人利用，变成做坏事的工具，确实让人担心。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最近就说，虽然觉得 AI 发展下去应该是好事，但也不能排除发生灾难的可能性。Real danger for digital superintelligence having negative consequences. And so if we are not careful with creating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we could have potentially a catastrophic outcome. 该怎么管理 AI 的发展？近几年来也一直让各国政府很头痛。而就在6月中，欧盟通过了人工智慧法草案，最终版本呢有望在今年年底生效，成为全世界第一部管理人工智慧的法律。今天这集呢，就用短短的篇幅来介绍这一部草案，看一看立法者认为 AI 有什么样的风险，又该怎么样管理呢？欧盟人工智慧法草案开宗明义，把立法目的讲得清清楚楚，要确保欧盟的人工智慧系统安全、透明、可追踪，不含歧视以及环境友善。AI 系统应该要由人类来监督，而不是自动化管理，以免导致有害的后果。And it is adopted. Congratulations. 6月14号表决通过的草案，依照风险严重程度，把 AI 系统分成4大类。第一类是风险无法接受，这类 AI 由于对人类构成严重威胁，因此要全面禁止，包括以行为、社经地位、个人特征为准的社会评分系统、远端即时生物特征辨识系统、预测个人会不会犯罪的预防性执法系统等等。什么样的风险是高到不能接受的呢？其实引发不少的讨论，尤其是能不能为了国安和执法，有条件开放即时性的远端生物特征辨识系统。但最终呢，辩论结果连为了抓捕恐怖分子或寻找失踪儿童都不开放即时辨识，只能允许非即时性的辨识，以免 AI 系统沦为大规模监控的工具。We have won in the parliament to maintain a clear safeguard to avoid any risk of mass surveillance, and at the same time maintaining the possibility with the non-real-time biometric identification to pursue criminals and any risks that we have in society. 第二类是高度风险，也就是有可能损害人身安全或基本人权的 AI 系统，必须在上市前接受审查，上市后也要持续追踪。例如交通、医疗、电梯设备等等安全性非常重要的产品。另外，关键基础建设、教育、职业训练、边防、移民、司法和民主程序等等，可能牵扯到歧视或基本人权的领域，也属于这一类。第三类是有限风险，爆红的 ChatGPT 等等生成式 AI 就属于这一类。这类的规范重点是资讯透明，必须要标示 AI 生成的内容，必须让用户知道自己正在跟 AI 互动。目的呢是希望 AI 不要被拿来传播假资讯。另外，如果 AI 系统的训练过程中使用任何有版权的文字、影像、声音作品，也必须明确列出。那这样一来呢，也等于给版权持有人要求分润的机会。I said many times that we have the main task to protect the freedom of speech, but when it comes to the AI production, I don't see any right for the machines to have the freedom of speech. 最后一类呢，则是风险极低的，例如过滤垃圾信件啊、游戏软体等等。其实绝大多数应用应该是属于这一类，就不需要面对任何的特殊规范了。如果违规的话，欧盟将依照情节轻重和比例原则处以罚款。例如，如果推出风险无法接受的 AI 系统，将面对4000万欧元或全球营收7%的罚款，而且是取两者较高的为准。相较之下，欧盟为了保护各自的 GDPR 法规，罚款最高是1000万欧元或全球营收的2%。所以呢 ，AI 法的罚则算是蛮重的。针对欧盟的 AI 法草案，微软和 IBM 等等正在拼命开发 AI 的大公司都给予正面的评价，表示乐见相关法规规范。
但是呢，也是提醒具体要如何划分风险层级，尤其哪些系统属于高风险，恐怕需要更细致的规范。在此同时呢 ，ChatGPT 开发商 OpenAI 的创办人山姆·奥特曼则是表示，欧盟这一份草案的规范可能太严格了，还一度放话，如果最终认定太难遵守 ，OpenAI 会退出欧盟市场。但不到48小时后，他又马上改口说，目前没有停止欧盟业务的计划。I've been doing this trip around the world, getting to meet world leaders. The thoughtfulness, the focus, the urgency on figuring out how we mitigate these very huge risks that are coming so that we get to enjoy the benefits of this technology. Everyone wants to figure that out. 虽然在开发先进 AI 方面，欧盟落后给美国和中国，但美国的相关立法工程迟迟没有开始动工，而欧盟则是从2019就启动，2021年就提出出版草案，因此才会处在全球领先的地位。接下来，人工智慧法草案呢，还要跟欧盟执委会还有各会员国讨论，才会确定最终版本，预定到今年年底拍板定案。如果到时候呢表决过关，通常呢也还要1-2年的缓冲期才会完全生效。欧盟官员透露，正在跟美国讨论一套人工智慧的产业行为准则，没有约束力，纯属自愿性质，希望邀请业者共襄盛举，在各国法规落地前的空窗期，就帮产业建立一套大家都认可的规范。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如果你有国际新闻的相关工作经验呢，你或许就是我们正在寻找的合作伙伴。我们希望寻找特约企划来撰写国际值日生啊、国际大风吹啊这些系列影片的脚本。那详细资料呢，请看影片的资讯栏，还有置顶连结，或是扫描画面上的 QR 码。也欢迎介绍亲朋好友来应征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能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希望大家呢可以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